再见朱奇，联盟20支球队拒绝签约大魔王，乔帅钦点男篮一哥。Hello 大家好，欢迎观看本期视频。在视频开始，还是烦恼各位朋友啊，能够点点赞，点点关注，谢谢大家。和大家说一下 CBA 的最新情况。 CBA 呢正在火热进行中，可以看出呢，这个赛季非常激烈精彩，浙江队、辽宁队、广东队都是具备夺冠实力，但是作为中国男篮一哥周琦却迟迟没有下架，也是让球迷啊比较担心吧，因为他也是肩负着能够带领中国男篮在接下来的世界杯中抢一张奥运会的门票。自从中国男篮上一次无缘奥运会之后呢，也是让球迷耿耿于怀。我们希望呢，随着乔尔杰维奇接过中国男篮教鞭，他能够带领中国队焕发生机，再次的重回奥运会的舞台，也是希望呢中国男篮越来越好。但是目前周琦处于无球可打的境地，他的竞技状态包括各方面能力呢都在下降，如果周琦迟迟不能够效力 CBA 包括其他联赛的话，对于他个人来说将会产生很大影响。在此前呢，也是据媒体曝光，周琦呢很有可能在下个赛季继续的无缘 CBA。因为新疆男篮在退出 CBA 之后呢，最终呢经过 CBA 的股东投票，新疆队是重回 CBA， 这也意味着周琦的优先续约权将会继续生效。所以说周琦下个赛季想继续效力 CBA 可能性啊并不是很大。如果无球可打，对于周琦来说，对于整个中国篮球来说都不是一个好事情。在此前也是有媒体爆料呢，目前联盟的20支球队呢都是无意签约周琦，这让周琦呢很有可能再次的远走其他俱乐部，让中国的球迷啊也是非常担心吧。我们希望周琦能够慎重的考虑一下自己的职业生涯，毕竟呢自己的黄金职业生涯非常短暂嘛。随着周琦很有可能再次的无缘 CBA 联赛呢，在此前乔尔杰维奇也是钦点男篮一哥，是谁呢？就是郭艾伦。因为目前来看郭艾伦能力非常强，虽然说此前受到伤病的困扰，但是呢最近几场比赛表现非常出色，帮助球队击败对手，取得了连胜。可以看出呢郭艾伦的状态正佳，如果在随后的全明星比赛中啊郭艾伦收获 MVP 的话，对于整个中国男篮来说都是一个好事情。我们希望呢随着郭艾伦克服伤病，能够真正的带领中国队在随后的世界杯中抢一张奥运会的门票，也是期待中国男篮越来越好吧。好了，欢迎观看本期视频，咱们下期再聊。